好啦，各位又到呢个纪安的未来世界。咁啊，纪安咧就因为成日 delay 啊，嗰个时光机啊，所以就上一个礼拜咧，我哋咧就休息咗一个礼拜。咁啊，最主要咧就因为我哋想即系、就是、集中精神做好准备，先至咧同大家提供呢、這个即系、就是、好嘅节目。咁因为咧呢类关于科技同人类社会未来嘅节目咧，就要有足夠的準備，因為我哋啲聽眾的水平咧就都相當高，好容易。同埋咧，佢哋有一個遊戲叫揾錯處啊。同埋咧，紀安就身體強壯 ，Bonnie 咧就最近比較弱啲，上個禮拜就加上就病倒咗啦，就更加冇辦法陪阿紀安一起做呢個節目。咁唔係噶，因為你係主角嚟嘅，所以你病倒咗，我就話不如唔好陪一個禮拜啦。哇！原來你其實我以為你好好人咧，陪伴角色先啦。等我以為你好好人，哇！講到啊，你身體緊要啊，就我以為你好好人添，因為係啊，你講到好似啊，你身體緊要啊，我哋唔緊要啦，停一個禮拜啦。哦，原來其實你唔想去準備嗰啲資料。個主要原因咧就係呢個一個節目成功咧，梗係要靠呢個大家角色互補啦咁樣。咁所以就今個禮拜咧就Bonnie 復出啦，咁就希望大家咧就唔好走開啦。咁啊由個新聞開始講起先，今集嘅主題就係講 Elon Musk。咁 Elon Musk 我諗好多人都知啦 ，Tesla 嘅呢個執行長啊嘛 ，CEO， 咁咧就係亦都係而家被視為啊$3,110亿嘅世界首富啦，就係呢個 Elon Musk。咁最近嘅新聞係即係現實中嘅 Tony Stark 啊嘛。是啦，現實中的 Tony Stark， 即是這個的叫做什麼人啊？我忘記了，他的名字叫什麼東西？Iron Man 嘛，那套電影，Iron Man，Iron Man。咁咧就這個Elon Musk咧最近就大鑊了，就是這個叫做被聯合國糧食計劃處啊，就糾纏得很緊要，就點他名字，就話嗱，而家世界糧荒，你作為世界首富，3,110亿。只要你拿出你的總資產2%，就能夠解決呢個糧荒啦。咁呢個向佢挑機嘅咧就係糧食計劃處處長 David Beasley。咁呢個 David Beasley 咧就公開點佢名。另外一個就係呢個Amazon 嘅呢個創辦人Jeff Bezos。咁就兩個要佢哋每人捐2%出嚟。咁佢仲要幫佢計埋咯。咁呢2%咧，其實只係佔阿Elon Musk 嘅3,000亿里面就只是拿60亿出来就可以解决世界粮荒。那你说这个不就是人类就是最美好的资本主义的这个资本家万恶资本家的赎罪券咯，就是我想这个 David Beasley 就是这么想。我觉得 David Beasley 是不是学了北上中国那一套啊，觉得咦这么容易屈机你又屈得原来个个都可以屈的 tag 那些，不如我们又试一下了。但是呢不是最好笑是什么呢？Elon Musk 就冇話即係唔回應佢喎，佢有回應佢喎。佢就喺 Twitter 裏邊講就係話，嗱佢都幾呢、這個人都幾叻啊！佢話只要聯合國呢個糧食處處長講清楚我捐嘅錢會點樣用，點樣解決到世界嘅糧荒，佢就會將 Tesla 嘅股票賣走，然後捐60亿出嚟。嗱，你後邊佢就好似正面回應呢件事，前面就係話要佢交數。咁大家都知道聯合國係咩機構啦，係共產黨以外最大花童嘅機構嚟噶嘛。咁裏邊嗰啲行政費係高度無倫噶嘛。係啊。咁我就話呢個高手出招咧，一篤就篤中死穴啦。我唔係話 no 啊，我肯捐噶。係啊。不過你話俾我聽，60亿點樣可以解決，同埋嗰個開支 item， 俾個 item 我睇下。同埋佢好清楚明白就係呢啲咪 typical 嘅，其實都關我哋今次講嘅主題嘅事，就係、是、typical 嘅理科人嘅答案咯。就是你拿出證據嚟啦，唔該，我哋全部都做 analytics 嘅。咁你堂堂一個聯合國啊，唔該，你俾啲數據我，跟住就話等我 team 研究一次你條數係咪計得啱先。因為我哋心一諗都知啦，你佢哋計嗰啲數都係真係係咁依求其嗰啲 assumption 都唔知點做。即係講真，你做過數據人，你做過嗰啲所謂攞數據嚟賣廣告人都知道啦。你其實定了自己的廣告點賣，你一定可以 massage 啲數據到你想要嗰、那個嗰、那個結果噶嘛？好啦，未完喎、啊、件事。最好笑咧就係呢個聯合國糧食公署嘅官員咧，呢、這個 David Beasley 都係我就話呢、這個叫比斯利嘅人都好難纏啊！睇佢樣都知啊，鬚佬。咁咧佢就話嗱，我而家唔係刁難你，
咁我只係話咧，啊好啦，你賺咗錢，拜託拜託，你而家就 share 一啲俾我哋，去緩解呢一場嘅一次性危機啦，吞喎，開始搬龍門啦。第一次挑機就話解決徹底解決世界糧荒問題。好啦，跟住而家人哋叫佢交數之後咧，呢、這個 Bisbee 就話：嗱，我唔係留難你嘅，好簡單嘅啫，而家係一次性危機嚟嘅啫，你有錢嘛，你咁有錢。喂，咁你不如 share 一啲幫我哋去解決呢個一次性嘅危機啦，咁樣。咁佢就同時咧，就喺 CNN 嘅訪問裏邊，喺 New Day 嘅訪問裏邊咧，佢就話：我會向 Elon Musk 保證，公開同透明嘅會計資料咧已經喺我台面啦。只要佢肯承諾，我一定會同佢討論。仲有加多一句攞佢命嘅就係而家糧食危機造成生命危在旦夕咁樣。咁好啦，我想问，如果你系 Elon Musk， 你会点答咧？我有 ready 啦，我啲数据系啊，佢成日都系，我都觉得呢啲系咪黑社会去勒索咧？即系成日话我有噶，我有证据噶，你俾咗钱我，我就俾证据你睇啦。咁嗱，佢唔系净系点佢噶喎，仲有呢、大佬黑社会勒索，你都要俾张相人哋睇下啦，嘛？你嗰啲捉咗人哋黄脚鸡嗰啲，你都要俾张相人哋证明下，哎，我系影到你噶，唔该你俾钱我。佢而家好似话嗱，我系有相噶。我真的有相的，我的相已经在我台面了，你过了数我就给相你看，我都觉得你是不是傻的？你在温哥华的时候，有一次我们你吃下饭，突然间看到个新闻，你说啊，为什么 Elon Musk 会连这个七步成诗曹植的这个主斗言斗其斗在虎中一本事同根生相煎何太急，相煎何太急，其实就是因为这个联合国事件，就是逼捐事件。就是不是啊，不是真的，他最后这个就是他在逼捐事件之后呢，就发表这个中文，用中文发表一个 Twitter， 内容就是这个，就是将曹植这首七步成诗，就是说大家都是地球人，本事同根生相煎何太急，他又没有说明他捐定不捐，那么当时就哑谜，大家就猜测其实Tesla 是不是在大陆受那些什么迫害啊，是不是中共迫害他啊，要他捐钱啊，原来不是，是联合国迫害他。那Jeff Bezos 就没有出声，没有回应的，应该是。那Elon Musk 的性格当然就走出来了，因为全球首富3110多亿、那只是卖掉 2% 的 Tesla 的股份，即是听下去是很啱听的嘛，如果你作为一个普通的市民，哇大佬，非洲现在这么惨，世界粮食是10年来最高位。咁你净系咁有钱，你3000多亿，你捐60亿出嚟都唔制咁样。咁呢个就系而家呢个社会里边嘅民意啦。咁但系咧，撑 Elon Musk 嘅人咧就系 IT 界嘅人，即系好多嘅喺 IT 行业里边嘅人都觉得，即系佢捐唔捐关你咩事啫？佢有钱系咪一定要咁样俾你啫？我做第二啲嘢得唔得咧？咁样。咁所以呢个亦都牵涉到咧，今日我哋要讨论嘅一个主题就系呢种以 Elon Musk。成为这个首富之后所带来的一种的讨论，我觉得是值得大家去研究，就是这么有钱的人，这些 IT 的巨富3000多亿、是吧，就是 Jeff Bezos 这些，究竟他们对于这个整个资本主义社会是不是有一个责任和有一个角色的呢？而他们的责任角色是什么呢？这个就不是只是说我哋醫療嘅未來啊，而係資本主義社會嘅未來啦。今日阿奇安講到一啲好嚴肅嘅問題，而且嚴肅得嚟咧，調翻轉我好明顯同你喺呢個事情上面意見係有啲分歧嘅，就係、是、我反而覺得個，而且唔止係資本主義嘅未來啊，同埋係呢個隔世代相對嘅未來，就話 Elon Musk 或者之後屬於一個新世代對舊世代嗰種。对立状况其实是越来越明显咯，即是你暗示你和我是两个世代的。我没有说过真正年纪，我觉得是这个思想上的年纪，即刻兜即这个想法。究竟个分歧，你觉得和世代的分歧，其中一个原因是什么呢？就是我就上个礼拜我就 send 了一篇文章，就跟 Bonnie 说过，大家你看看这篇文章，看完之后我们的看法大家很不同。这个就是来自哈佛大学一个明星级的历史学教授 Gilbert Poe 在 New York Times 的一篇文章，还有在 BBC 的 Radio 4里面的 podcast 叫做 The Evening Rocket。 这篇文章呢就是批评这个Elon Musk 这类的巨富，他就说无论是这个 Facebook 的这个
朱克伯格好，或者呢個馬斯克也好，佢哋發咗達之後，成為巨富之後，佢哋將啲錢用喺邊咧？就係嚟實現佢兒時嘅夢想。咁咧就呢個 Elon Musk 兒時嘅夢想係咩咧？就係太空旅行。咁點解咧？因為佢喺呢個比勒陀利亞嗰陣時咧，都有聽呢個 BBC 嘅廣播。BBC 嘅廣播節目裏邊咧，有一個係叫做《星際旅遊指南》，即係一本科幻小説嘅變出嚟嘅一個廣播節目。咁咧佢就當時嚟講就好 obsess 喺呢啲嘅星際旅行啊、外星殖民啊呢啲，即係背後隱含帝國主義嘅呢啲咁樣嘅科幻小説。咁佢當變咗而家全球首富之後咧，竟然就將佢嘅錢咧就擺咗落去呢啲富人俱樂部嘅玩意。咁啊 ，Mark Zuckerberg 就咩咧？就搞 Metaverse， 佢就搞呢個 SpaceX 星際旅行。呢啲啊，呢啲人咧就係對呢個資本主義社會就叫佢叫咩話？外星資本主義係啦。咁就創咗個名詞。就叫外星資本主義，咁咧亦都係咧，將馬斯克咧就冠名咧就叫做呢個馬斯克主義，就係代表一種而家呢種財富高度集中喺呢種巨富之後咧，佢就唔係好似 Bill Gates 咁喎 ，Bill Gates 做好多造福呢個嘅艾滋病研究啊等等呢啲嘅嘢，保護動物啊等等非洲黑猩猩啊咁樣，佢就走去搞富人嘅更富有嘅活動，就係坐呢個火箭上去，或者甚至將來去到火星咁樣。咁呢個就係喺因為佢係一個幾出名嘅評論員嚟嘅。咁除咗喺 New York Times 之外咧，佢喺 New Yorker 都有一個專欄。嗯，咁佢每一次寫啲文章都會引起啲討論，左膠大本營啦，當然係非常啦。好啦，你忍唔住啊，你又出嚟反駁我啦。咁而家俾時間你睇你反駁。而家係咪到我辯論時間有兩分鐘咁啊？好啦，而家就係輪到呢個反方啊，呢個張小姐。嗱，好明顯，我而家係calm過，我係呢個冷靜過上個禮拜啦。因為我都聽咗你嘅意見，就睇下你覺得文人係點樣睇，即係呢啲文章嘅點樣抽嗰個主軸啊，佢點樣去寫，即係好多時係佢。我第一個反應當然係你如果係以邏輯嚟講，我就話喂，你好似真係證據少到一丁點咁多，你就將嚿嘢煲到好大。咁我第一個反應就係、是、喂，其實你係咪標題黨嚟嘅咧？即係我話你其實係唔係為咗你要名留青史，以後啲人一諗起呢個字，即係你自己作咗呢個字之後 ，masochism 就俾咗個 meaning 俾佢，俾咗個 definition 佢。咁你之後就當然啦，因為我哋好多知道好多其實新嘅字啊字句都係由一啲人寫一本書或者乜嘢嘢而引申出嚟嘅。咁但係當我睇佢個詳細講解嘅時候，我就覺得你嗰個證據好似好薄弱喎、啊。因為點解咧？其實我會 expect 一個譬如 New Yorker 嘅作家啦，一個比較即係嚴肅嘅一個叫做 serious 嘅一個 writer， 咁佢應該係做好多資料搜集，亦都會有好多我哋所謂嘅 primary information， 即係 research， 即係佢自己 first hand 嘅一啲 research， 即係譬如話佢自己真正訪問你個當事人，呢、這個當事人就 Elon Musk 啦，或者 Elon Musk 周邊嘅人啦，但我第一下感覺就係我聽完佢成個，因為佢有 podcast version， 又有一個文章噶嘛。我聽完睇完，我都覺得，咦，其實佢所謂主軸嗰個證據就係話，從一啲以往 Elon Musk 嘅 interview 入邊抽咗一啲佢嘅答案出嚟，就話嗱，你睇下佢仲你睇下佢就為咗啲富人滿意，就是、因為細個哎睇過呢本書，覺得要上太空，而家就要上，因為有錢啦就上太空啦咁。咁我覺得，咦，好奇怪喎、啊！你點會咁樣諗佢？同埋你聽佢所有嘅嘢就話，喂，即係好似我哋以成日都話噶嘛，你所有聽嘢要有個 context， 即係你唔可以抽人哋一句嘢出嚟就做咗個標題。我哋成日都鬧人喺網上面，你嗰啲抽咗一句人哋嘅嘢就標題大做大事，講話啊佢係咁樣諗，但係我話你前因後果全部唔聽嘅話，其實冇乜意思嘅，就係抽一個標題。好啦，你作為呢個 Elon Musk 嘅呢個辯護者，咁你覺得？除了他沒有訪問過 Elon Musk， 我批評他，我什麼訪問他，我看公開的檔案裡面我都看到他喜歡這個星際旅遊指南這個科幻小說的，他那個這樣的SpaceX 那個的火箭，他的名字都是這個黃金之心啦，叫做這樣，已經 indicate 了他是一個科幻小說迷啦。那他還有了錢之後，那他一開始一講他就說你看 Bill Gates 是不是人家做些什麼，是不是等於這個 David Beasley 一樣的，喂60億你就可以解決世界良方咯，咁樣你做咩唔做啊？咁樣你咁有錢咁樣，咁你走去搞火箭咁樣，佢意思係咁啊嘛。其實佢就成日咁講啦。但係調翻轉你諗下，佢搞火箭
第一 obviously 我諗你哋細個，我哋教小朋友都係啦，你要有，你要諗大啲，你要有一個夢想，好多時候你有個動力噶嘛。你講真的，我哋每個人做嘢，你唔通你就算捐錢嗰、那個走去做慈善啦，我話你如果冇嗰個動力，係因為你做完嗰個慈善，你個心係舒服開心。你不會去長時期做那件事的，所以我覺得你每一樣艱難的事，若果不是那個人，人類我覺得有個 很有趣的，我們 DNA 裡面有一種就是某個程度之下，就算那件事很艱難，只要你有個動力，只要你有周不時你的身體會發出一些 dopamine 出來給你，你會多難都會咬著牙關去做。而我覺得你如果單是從他在火箭上面 的做的事來說，我說喂，第一就算他又说我有五蚊，我喜欢花晒五蚊下去买个玩具。从一个纯粹是即住了在美国很久，我就想那关你什么事啊？第二你说他就是玩富人玩意不去救穷人。那我说喂，你有没有看这个，因为他追逐他这个梦想，他做的事其实他是解决一步一步要解决很多问题的嘛。在他解决的问题的当中，你都记得我们前一段讲过的嘛，他不是解決了一個方法，就可以再循回用的火箭是他發明出來的嘛。那有了這些能夠再循回用的火箭之後，我們才能夠做射這麼多個 satellite 上去，而才能夠有他現在那個internet 系統叫什麼，我忘記了個名字。 Starlink 他能夠 provide Starlink， 是啦， Starlink 都是由此是一個副產品來的嘛，由他追逐太空的這個行徑去做。而且另外有一件事，我覺得他有些是真的 jump to conclusion， 就說、啊、你就玩，即好像富家子弟那樣，你在這裡玩玩不同的東西，就浪費地球的資源，即地球的資源給你賺了，不是這樣浪費的，是應該要做一些好像得益人的事，就好像你要餵飽全世界的人。那我心想喂，你有沒有想過他其實個人的前因，即譬如說你看他之前的歷史是不是這樣的呢？如果他是純粹為錢做的，我覺得你 PayPal 大家都知道 他致富第一桶金是因為 PayPal。 PayPal 賣了之後、那15億美金他們分了，即譬如所有的 founder 那些， 我們有叫 PayPal Mafia 的嘛，在 Silicon Valley 很出名、他分了錢之後，其實他可以硬硬腳，只不過是做一些保險 保證的投資，取一點的回利，他已經其實夠他大把使的。但是他又衝去做這個 Tesla，在 Tesla 做的時間，你現在就個個都哇很厲害很厲害，唉，早知他真的厲害了，做 Tesla。 但是如果你仔細看看 Tesla 整個過程，由他應該是0809開始，他不是容易的一條路來的，他中間經歷過面臨破產，他破產時候他自己都是破產的，即他的錢已經丟掉去 Tesla 了。而且還有就是話2014-2015年咧，不停地係俾呢一個 hedge fund 追擊噶嘛，成日都話佢啲人嗱呢只股票一定冧緊噶，你一定要勁，佢哋係大手大手買空 Tesla 噶嘛，因為覺得佢一定會冧。咁其實佢捱過嘅嘢都唔係話一帆風順，而佢堅持得落去，即係我以一個 kind of evidence 證據嚟睇，我就覺得佢個人係有一種衝勁，就係佢中意嗰樣嘢，佢就真係瞓身落去，佢就算聽朝起身變咗個窮光蛋。他都仍然會繼續去做這些我們可能正常人會覺得傻事啦，即我想很多亞洲人的父母說，如果你的兒子買了一間公司，那15億美金你分了一兩億的話，我你自己走去跟媽媽說，喂，我媽媽，我現在將我一兩億放進去我的新公司裡了。我想亞洲人的思想一定是叫你不要啊，大佬，你是不是都應該保障一下我們大家的將來啊，什麼什麼，但他就沒有那種想法。我就覺得地球是需要一些，即不是每个人的想法都一样，我未必会做他同样的事情，但是以一个纯粹是旁观者的角度，我就觉得这些 我自己不会叫做、哦、这些他这些、啊、有了钱就变成富二代，就去换世不公，求其撒钱 去做一些不等使的事。所以我为什么初衷说我跟你说的嘛，你记得我读完我说我其实对 Jalopo 有些反感，我有些失望，为什么一个好像 well respected 的作家会这样写一些好像这么网络下判断。因为当然他有他的权力写他的意见嘛，但我只不过作为一个读者，我会觉得咦，你很难说服到我 去认同你那个意见。我觉得即是分開去睇，
佢無疑係一個白手興家，我覺得係值得 respect 嘅。我覺得呢類嘅，即係唔係話有啲咩背景出身嘅人，憑自己嘅創意去開拓一個生意，成為一個世界首富。即係我覺得係比起大陸嗰啲所謂世界首富咧，爭好遠。嗰啲只係應用科技，但係 Elon Musk 咧係從零到從冇到有啊嘛。咁嗱，呢個就係我覺得毋庸爭議嘅，其實。我想个争论点是什么呢，就是当你成为一个的就是等于 Iron Man 一样，是不是能力越大责任越大呢，而你的责任究竟是你满足你儿时的梦想，当然你做这个 SpaceX 的过程里面一个就是现在参与得 SpaceX 的当然很有钱的人才可以买到个 ticket 啦，就是他的意思就是这样批评他的时候就是说你这个叫做有钱人的 clubhouse 而已嘛，为什么你要抌这么多钱下去呢，David Beasley 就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啦。喂，你咁有錢，你俾2% 出嚟就可以全部解決呢個世界糧食危機咯。咁嗱，呢個就係所謂邊啲嘢有意義啦？究竟係對你自己成長過程裏邊有意義，而對人類社會起碼未來一段時間呢啲都唔會冇實質嘅嗱帶嚟改變嘅咁樣。嗱，聽我講埋先。所以嗱嗱嗱係啦，你講完我又要暫一暫停你個位啦。因為呢個辯方就已經講咗十分鐘，咁而家輪到呢、這個。这个正方就讲五分钟而已。如果我作为一个我不是完全认同这个 Gil Laporte 的批评，而我只是会问一个我们对一些巨富那个的社会责任的期望究竟去到哪里呢，你说喂不是、哦、他小时候喜欢看这个银河星际旅游指南银河漫游指南关你什么事、啊、那等于我小时候我喜欢做消防员，我大过了投资下去研究怎样救火技术一样而已，或者我小时候喜欢做太空人，我喜欢捐很多钱给这个 NASA 一样得的。那就是说譬如他批评也都批评了这个朱克伯格那个 Metaverse 也都是一样，是一个即是以前 Star Trek 里面的一个即是这个Star Trek 中文是什么的东西、那个电视片集。不知道，因为 我 Star Wars 和 Star Trek 我都不是太追的，所以中文我就更加不知道了。那就你只不过是将你以前没钱你就做不到，现在有钱你究竟将钱去救济非洲的贫民，给粮食接磨的孟加拉人，还是给富翁去星际旅行呢，这种就叫穷奢极侈的资本主义了，他就起了个 term 就叫做马斯克主义，就等于奢侈消费，以奢侈消费为主的资本主义。我觉得这个 term 是有用的，其实为什么呢，他就会鼓动了一班左交出来去不断去攻击这些 Jeff Bezos 这些人，嗯，即系等于当年佢哋攻击呢个标记一样，冇错啦，就用一个标题咯，就用呢个标题去批判运动啦。咁呢个马斯克呢个名变咗马斯克主义系一个过程。如果唔系咧，佢只系咩咧？就系、是、只会成为大陆。你知而家大陆咧最好笑，埃隆马斯克咧系一个帽嘅品牌嚟，同埋皮夹嘅品牌嚟嘅，系咩？即系佢注册咗佢个名。是生产皮褛啊！而家你上网揾下埃隆马斯克，埃隆马斯克 ，Google 而家系由娱乐电影公司到乜嘢？喺大陆有200多间公司叫做马斯克，本来就系咁嘅啫，最多都系。而家唔系啦，叫做马斯克主义，就劲过马克思主义啦。因为左交嘅眼中嘅马克思主义已经失败咗啦，咁而家就要制起一个资本主义嘅稻草人出嚟勾啊，就叫做马斯克主义。嗯、我觉得对一般嘅人嚟讲，不要说是不是 IT 行业，总之是一般市民来说其实他会buy的，你问我。是的，那么有钱都是搞太空旅行、去火星关我什么事啊，是吗，为什么你不是研究一下这个武汉肺炎这个 ERNA 这些这样的mRNA 这些这样的疫苗可以怎样防治癌症啊，或者将几安未来世界听完之后将他所讲的东西全部投资下去实现啊，这样那么对造福人类社会咯。咁咪叫做資本家嘅應有嘅社會責任，我唔係叫你唔賺錢，繼續賺，賺錢係冇問題嘅。只不過賺咗錢之後，嗰、那個社會責任咧就要有一個所謂嘅公眾利益喺度，而唔係你個人童年嘅 obsession。無論佢個 byproduct 係咪可以改變到呢個科技世界都好，呢個都係 byproduct。你都係將啲錢 spend 咗落去，去搞你自己嘅童年夢想嘛。講完，到你啦。係啊，即係學似你咁講都係。你都自己都話啦，就話佢做咗呢一個，即係講出咗呢個類似標題嘅 marketism， 跟住就啊，你啲有錢佬攞錢嘥曬佢，唔好我哋做啲對社會有貢獻嘅嘢，你真係就枉你揸住咁多錢啦，就唔啱啦，就會係吸引咗好多
我哋所謂嘅左交思想啊，或者嗰啲人會認同噶嘛，因為呢個容易明白啊嘛。我哋都知道啦，永遠其實克林頓即係男嗰個咧就唔係女嗰個，克林頓好成功，同埋 Trump 好成功，係因為佢哋能夠將好多嘢係變成一個 tagline 啊，一個好簡單易明嘅一個 concept。就譬如佢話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咁，冇人係唔明噶嘛，同埋冇人唔會話我唔支持呢樣嘢噶嘛。咁照翻一樣啦，佢就話你講一樣嘢就係，你有錢人攞啲錢去玩啲富家子弟嘅玩意，即係好似以前咁啊！你攞啲錢去玩雀，你都唔走去好好地貢獻一下啲，你睇下啲貧苦百姓啲農民幾慘啊！咁跟住咪就會農民啊，所有人會共同認同咯，咪就話係啊係啊係啊，我哋支持你，我哋會幫你，我哋打倒佢哋咁。咁我都個 concept 係一樣嘅啫嘛，但係調翻轉啦，如果你走去另外一邊聽咧，譬如話我最近睇到嘅新聞就話。不只是这个 UN 的 IMF、International Monetary Association 国际货币基金会出来讲了，他应该是两三个礼拜之前就出来说全世界这个虚拟货币对金融体系是这个第头号敌人，头号巨大危机，会令到我们全世界的金融体系进入前所未有的危机里面。那他这样讲了，但是呢我走去看一些所谓的在 crypto 里面写的新闻，即是他们写的一些 录的 podcast， 你猜他们怎么说？他们就说，屌你们班七十几岁的老爷搞几十年金融体系，我们二十多岁已经经历过几次金融风暴了，零八年你们只懂什么？得嗰幾套板斧搞嚟搞去，搞咗幾十年 ，IMF 啊，美國政府啊，乜嘢都好，嚟嚟去去到最後危機啦。2008金融爆煲，2000年金融爆煲，次次都淨係識得量化寬鬆。2008年已經嚟咗一鑊，咁同埋另外一樣嘢，我覺得你好需要知道嘅啫。我再諗翻啊，最大聲講呢一個論點嘅人。的年紀啊，係應該大概都係喺圍住5-30嘅廿幾嘅。我再計翻條數，佢哋成長嘅過程，2008年，當然啦，好多呢啲因為係英文嘅，都唔係喺英國就係美國嘅人。你再褪翻起嗰個時機，就係佢哋當時係正值呢個成長期，即係 teenager 或者我哋叫 teenie bopper， 即係十零歲至16-17歲咁啦。他们经历过什么呢？他们就经历过亲眼看到当时他们的父母，就是当时2008-2009年的父母是40多岁那一堆失业，搬屋，因为房屋全部都是 mortgage 的，没钱，生活经济拮据，很辛苦，连续几年，那时候美国是一路都找不到工作的，这些 middle management， 就是塞在中间这一堆是很凄凉的，那时候如果你有老婆仔女的话，而刚刚被人炒那些中层，那些叫中层，最难找回工作的。所以我再想回就是这一堆人的成长，他就看到为什么他们比我这个年纪是会对社会或者对政府更加不信任，就是他看到 他第一个 reaction 就说，你们现在其实是帮自己稳定后路，因为你搞30-40年搞到一锅粥，而家就真系就嚟爆啦，因为咧你冇得量化宽松啊嘛，你已经宽到而家呢个 inflation 真系嚟紧噶啦，因为你根本冇可能你计一条数，你过去嗰廿年，你2008、2018、2010、10几年，你放嗰啲钱出嚟，放到系可以话上一次都唔够大镬，呢一次一放美国就放咗超过20%嘅人均体制系增加咗嘅。咁我话佢话喂，你而家走出嚟讲呢啲嘢，你系帮自己稳定后路啫，因为你都知道个煲就嚟爆噶啦，你就嗱嗱声出嚟话嗱嗱嗱，如果爆咧就系呢堆后生仔嘅问题啦，就系佢哋搞嗰啲嘢，所以而家就爆。咁但系喺后生仔嘅眼中睇咧，就系你班老嘢你自己搞唔掂，搞40-50年，使咗咁多钱，做咗咁多乜嘢国际金融体制咩 IMF， 有冇好过啊？冇好过喎，佢哋嘅眼中就系。所以我覺得其實挺特別的這個時代，你看看兩邊那個兩邊的見解呢，其實我兩邊我都 understand， 因為後生那邊的見解我都覺得是，其實我都有些同感，就是說我們自己大家都 feel 到，就算我未必認同 Trump 所有的事，但我覺得譬如說 他指出 UN 啊，這些這樣的 UN 啊， WHO 啦、啊、IMF 啦、啊、這些的無能，還有我們是不是真的，他們是不是真的對我們這麼大貢獻，還有我們現在是不是真的這麼需要這些以前二次世界大戰之後
剩下来的这些体制，其实是否应该是到了改革的时候才可以跟我们人类的世界并进。我觉得这个反而是一个很好好好值得讨论的辩方的立场的，虽然我现在是正方，但我呢就赞成你的立场。为什么呢？我对联合国是很反感的，其实即我不是说赞成 Donald Trump 所有的事，但是联合国是一个极之臃肿无能的官僚机构。因为我去，你知道我去过很多次尼泊尔地震之后，联合国是有大量的联合国机构住在尼泊尔，他们的 office 是靓到不得了的。我每一天回去我住的那间烂鬼酒店是经过一个地震之后灾民在搭紧帐篷的一个很大的 area，每一天我都穿过那个 area 回去我住的地方。隔离就是联合国这个国际儿童不知道什么组织和难民公署的这个 office， 每一次见到我都觉得很讽刺的。其实所以你说 David Beasley 这样逼这个 Elon Musk 捐钱，我斗领我都不会捐，如果我是 Elon Musk 的话。是啊，第二我觉得那个争拗点是什么呢？所谓社会责任是什么？我觉得 Elon Musk 不可以跟这个朱克伯格这类比的，即是我比他的地位是高过他的，高过这个 Facebook 的创办人。因为事实上他在自己那个巨富创造的过程里面，他是take了很大的 risk， 而且要将自己那种毅力，即是怎只是这个 Iron Man 那种毅力灌注下去，如果没有一个 passion 是没有人做得到的。我觉得由零，你看过我看 Discovery Channel 有一个节目是讲 Tesla 的工厂怎么起的，叫做 Mega Building 还是什么鬼的那个节目，是讲一些巨型的建筑是怎么做的。我大佬，你头都人都癫啊！如果你见到 Tesla 起工厂，即系冇可能嘅，即系唔系癫佬啊！我嘅意思，如果唔系癫佬，系做唔到嘅呢啲嘢。咁癫佬嘅意思，我觉得系佢对于某一样嘢好执着，唔系净系成功好执着。嗱，对成功好执着系好多人都会有，即系想自己成功啊，赚大钱啊咁。但系对于自己谂出嚟嘅嘢去实践，有一种疯狂嘅执着咧，呢个系我觉得我尊重佢，因为呢样嘢。因为你做过执行的人，你就会知道吹水是很容易的，即是批评他这样批评他那样，但是你能够去执行，我给 SpaceX 的计划你执行，是人都想到啦。 Richard Branson 都有了这个维珍的创办人，又不是什么新东西，但是你怎么执行呢？定期发射卫星，射上去的卫星，低轨道卫星，这些东西怎么做呢？全部是由零开始嘛，包括他的 Tesla 的工厂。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将他贬为这个朱克伯格呢，第一我觉得这个是错的，好像这个作者所说，我觉得他们不同级数的人，我觉得 Elon Musk 是高很多。第二就是他是一个不是建制出身的人，他是反建制的人。我不是说他的政治取向，而是他所做的事，无论是电动车，无论是那个的火箭太空旅行，就是他 side product， 我觉得就是gimmick拿来筹钱的，我觉得根本就不是他要做的事，他的目的不是为了太空旅行。我觉得在一个过程里面可能有很多科技的突破会出现，这个是事实。所以我觉得个 benefit of doubt 我会给 Elon Musk 的。我觉得现在去论断他是一个自私精， Marxism 就是一种奢侈资本主义，赚到钱之后就拿来去娱乐这个富人，去满足自己童年的收藏嗜好，用巨富的钱，讲紧数以十亿计去投资自己童年嗜好。我觉得这个是不 fair 的，其实我觉得真的对他来说。但当然很多科技界的人呢就是烂摊，这个也是事实。是的，就是很多人，但是用在什么，每一个界别都有烂摊的，不是只是科技界。这个 normal distribution 来的嘛，就是每一个范畴都会有一些这样的人在这里的。Elon Musk 的形象呢其实在中国大陆是很 positive 的。所以为什么我刚才说争着注册这个 Elon Musk 就是这样的原因。因为为什么他对比的就是大陆那些所谓的科技精英，赚到钱拿去炒房地产，根本就没什么科技创新，只是一些系统应用的程式，借这个内需的市场来去变成巨富。这些被共产党打劫呢，大家就觉得哎都不出声了，就是这个叫做你们都是这样的。烂摊遇上流民就抵挑死啦，这样。反而他们追捧 Elon Musk， 我觉得呢实际上是。即是去反照，你知道大陆很喜欢用这些方式去贬低自己的科技企业里面的人，我觉得是。你看人家，
係嘛？嗯，即係嗰個人哋嗰啲先係真正嘅創新啊嘛，你嗰啲邊度係咧咁？咁但係最重要，我覺得咧，就係話，即係我話而家去蓋棺定論對佢咧，就係言之尚早，我覺得言之尚早。但係呢種左交左翼對呢啲科技巨富嘅批判，我覺得係會越嚟越嚴重嘅。隨住嗰個社會恢復正常之後，貧富差距，我覺得會再進一步擴大喺科技創新裏邊，呢個係事實嚟嘅。即係真係所有政府都要思考呢個問題。譬如我琴日六星期三廣場，我講嗰、那個platform economy 下邊呢、這個 Foodpanda 打工嘅問題。嗯，係啊，佢係應用科技，佢係帶嚟好處㗎。flexible 好多，我揾人做嘢好容易，我寫個 app 可以上去拍段短片，可以揾人幫我做呢個動畫，係好容易請到呢啲人。個 flexibility 無論係僱傭雙方都大好多，但係中間呢啲 platform economy 嘅公司咧，就用演算法咧去擠壓到盡佢哋嗰個人工。係啊，其實同你呢個就係 bad practice 咯，我就係話佢可以樹立一個 good practice。俾人去 follow 嘅 platform， 我同意嘅，因為其實 platform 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話可以話係好彩唔好彩啦。就係如果你哋諗一諗啊，其實佢最終而家做嘅嘢就係同以前你哋即係世界工廠咁將啲廠喺貴價勞工嘅美國搬去中國一樣啫嘛。其實調翻轉就話，經濟學上面佢你指嘅一個即係個 productivity 嘅 increase， 一係就係人嘅 productivity 嘛，一係就係technology 嘅 productivity， 但其實很多時候近年我哋有啲研究，你再仔細研究就，大家都開始覺得有個問題，就係其實近二十年嘅所謂嘅 productivity increase， 我哋以為就好似啊，係因為我哋科技進步啊，所以個 productivity 高咗。其實再仔細轉入去咧，根本就唔係，根本就係你係大部分歐美、美國發展已發展國家將佢嘅生產搬去一啲窮嘅地方。因為窮的地方的所有的 facilities 人工什麼都低，所以根本就我們在 technology 上沒有幫我們的 productivity 去增長，而只不過是擠壓了那個成本，就是在成本那裡擠低了，所以就好像多了很多東西，就是 produce 了多了，生產了多了很多東西出來。其實反過來那個 platform 那個平台經濟 platform economics 都一樣的，就是 platform economics 最早標出來呢，你記住個時間咧，就係、是、當初係因為零八零九嗰一陣咧，因為冇工啊嘛，冇工翻嘅時候，喂，我零收入同我有五蚊收入，我寧願攞五蚊啦。同埋喺美國就個個都有架車，所以係嗰幾年 Uber 係開始發癲咁飆出去噶嘛。飆出去嘅原因同你嗰幾年同樣，因為我嗰幾年不停我自己喺公司我都有用嘅，就係、是、一啲嗰啲叫咩 gig economy， 就係話 freelancer。以前有個叫做 Upwork， 而家叫 Upwork 嘅 platform， 係之前兩個 platform 合併嘅，就係、是、全部請 freelancer， 但係嗰陣時係好好請嘅，因為個個都失業啊嘛，大量大量嘅失業人，所以大量大量嘅人湧上去呢啲freelancer 嘅平台，令到嗰個價錢好平，係啦，價錢好平咯。你咪覺得啊，我如果公司要做一啲簡單嘅 creative 嘅 job， 譬如拍條短片，整個 slide deck 咁。在上面是哇找到很多人才的，我当时长期是有几个在东欧的帮我做所有的 graphic 的东西，是很漂亮的很便宜的，但是就那几年我们好像就是其实就好像我们习惯了免费的平台，我们习惯了这些平台是便宜很多，所以那时候很多人去用的嘛。其实 Uber 初初多了人用是因为它便宜的士嘛，在很多国家来说 Uber 是便宜的士的出那时候，但是後來呢出現了大家就開始拆過那個問題，就是它那個 unit economics， 所謂那個單位經濟是不 work 的。如果你有一天經濟回復正常，人的人工要回復回最低工資，回復回正常的 benefits， 它那條數是不 work 的，是從來都沒有 work 過的。司機的工資是的，所以它沒有辦法，它就沒有辦法，因為初初那幾年大家都覺得哇 Uber 發到這麼大，就係咁擺錢入去啊嘛，咁啊有你燒啊，你燒啦，你燒咗攞到全世界嘅 marketplace， 咁就得噶啦。咁但係後屘咧，漸漸就發覺，咦唔係喎，你條數係越燒越多，係冇回本之日噶喎。咁就開始俾壓力入邊嘅管理層啦嘛。咁管理層就會開始啊，咁咪點啊？你又加唔到價嘅，咁你咪唯有係壓下低嗰啲，即係個 cost 咯。個 cost 咪其實佢個 cost 係得嗰個人啫嘛。
平台的 cost 基本上是可以说是没有的，因为 它发展了一个平台，为什么初初的人那么喜欢，就说你的平台一做了，其实你维持个平台的资金是很少的，主要的成本就是你拿个cut 而已，拿个 15%、10%。但问题就是你会发现这种平台就会遇到同样的问题，第一你那个经济回复正常的时候，人工会回复正常，人家不愿意嘛，我如果有份正常的工，我可以打份工做 graphic designer 的，我为什么要做 freelancer， 如果 freelancer 赚得少过我份正常的工的。另外就是说你好像、其他的平台，就好像 App Store， 我们都讲过，你如果收成收得太大的话，人家没有，哇，司机说喂，你俾个平台我做、哦，你收我成15%，即系我基本上冇得赚、哦。我俾埋有钱之后计完条数，原来我冇得赚嘅。咁啲人咪唔想嚟做咯。所以个平台嗰个经济效益系，我觉得系一个好大 question 嘛，就是、根本佢系咪可以持续落去？我都系有保留嘅。我觉得呢啲系唔系一个长远，其实反而你我话的士司机初初好惊，其实你而家反而喺啲有啲 New York 嗰啲地方嘅的唔使咁惊嘅，因为基本上个价钱会系。一个会上翻嚟，一个落翻去之后就差不多拉平。香港结果而家嗰啲的士司机 join 咗 Uber 嗰啲都系跟翻个咪表收钱啫嘛，其实系啊。即系所以到最后嗰个平台呢啲经济，你好似你头先其实最初讲嘅就系因为呢平台经济喺中国嗰啲所谓嘅叫咩科技人才就抄啫嘛，佢咪抄咗人哋个平台就整出嚟好多个咩好多款噶拼多多啊乜嘢都系呢一种类嘅平台收费，但系。你講譬如真係譬如 Elon Musk 啊呢啲，佢係我覺得係呢啲叫做咩 outliers 啊，即係喺呢一個普羅大眾以外嘅一種一小撮人嘅，因為佢哋嘅思想同我哋唔同，佢哋有啲怪癖，亦都係有啲堅持係同我哋嘅正常人係有啲唔同。好多時候我哋先會有佢哋，先會有呢啲奇奇怪怪嘅嘢走咗出嚟。而奇奇怪怪嘅嘢，當然啦，我好相信一個 Elon Musk 係有1000個唔成功嘅 Elon Musk， 我哋係唔識嘅。搞大把添啦，我系啊，只不过我哋全部聚焦上去呢一个成功咗嗰、那个，就觉得诶、你成功咗，唔系应该要回馈社会？咁回馈社会呢个问题，我都觉得好得意嘅，就系佢哋就而家开始攞定啊 Bill Gates 出嚟啦 ，Bill Gates 都几好，但系你记唔记得以前 Microsoft 都系最 evil 嘅 Big Tech 嚟噶嘛？闹到扑街啊！系啊，而家好彩有 Facebook 帮佢顶咗。那个位置被 Facebook 顶了，纯粹即是你问我，如果用即是个解决方法就是为之有社会责任，就是捐钱给联合国粮食公署，这个我绝对反对，斗领都不应该捐。同埋呢，我有少少官僚机构嘥，我有少少想讲埋嘅，就我觉得 Bill Gates 另外一样嘢咧，你都唔好唔记得。Bill Gates 初点解整嗰个 Gates Foundation 咧？如果你追溯翻，其实佢当时讲过嘅，佢话佢觉得以前。做慈善的方式是错的，才会令到为什么这么多慈善机构呢一大橛钱都是去了行政费用那里。他是其实第一代开始 他做 Gates Foundation， 一早就说过他的 Gates Foundation 要好像企业这样 run， 你是要有个目标，你要有个 financials 去看，你要自己是当然他那个就不是追求盈利，但是他一定要说你不可以好像当做慈善就捐了他就很开心了，那就算了。他一定要为什么他自己拿来做，就不是就这捐给人家。而到最后他也得到很多人的认同，就是其实 Warren Buffett 都是捐了身家下去 Gates Foundation 的嘛。嗯，其实他们对社会的。是的，他们对社会的回献是对的，而且但是他们也有讲出了他们的不同意，就是你们这些人整天一世人做所谓的慈善机构那些，其实你有时候有没有看过，我都觉得很讽刺的，一些慈善团体的行政人员那些工资和他们的生活是奢侈的咯。那我觉得你做为什么这么奇怪，即譬如乐施会的高层可以是哇好像出入都是有司机啊什么什么，那我觉得是不是有些奇怪呢？你不是应该以身即叫什么身体实践啊 walk， 我们的英文就叫 walk the,、walk the talk 啦，就不要斋讲嘛，你自己都要是那个的一部分。所以我觉得 你今天第一不知道 Elon Musk 是捐定不捐，但是我觉得这一刻我觉得这一样东西我们绝对是 same line， 就应该是叫联合国你要死开一点。是啊，但首先就是
佢捐唔捐咧？呢個問題裏邊咧，我就絕對反對佢捐嘅。如果佢屈服於呢啲左膠，向聯合國糧食公署捐錢，唔係啊，可能聽日伊朗嘅時候，形象破滅添啊！我決定自己搞一個聯合國。係，如果佢我決定捐錢資助去做另一個新嘅聯合國，去 create 另外一個方法去回饋社會。我覺得 Elon Musk 自己去用佢自己嘅方法去回饋社會，乜嘢都冇所謂。我覺得以佢嘅即係創意，佢一定諗到一個好嘅方式。只不過就係話，我哋頭先我哋講，其實帶出一個更加深刻嘅問題。今集冇乜時間討論嘅，其實由平台經濟 Foodpanda 罷工開始，大家開始反思緊，因為中國嘅嗰個零工嘅就業比例越嚟越高。同埋咧，係全世界最高嘅，係以零工作為主要收入，即係主要嘅 income source， 而唔係話我哋叫 casual earner。我哋好多時做零工嗰啲係 casual earner， 嗰啲 gig work 係。嗯。但係中國係已經係主要收入，跟住 Foodpanda 打工嗰啲人全部都係主要收入。如果未來呢啲零工係主要收入，咧、那、嗰個貧富差距會越嚟越嚴重啊！我覺得，因為佢冇曬西方自30年代為咗對抗共產社會主義所發展出嚟嘅 welfare。同埋對勞工權益嘅保障係冇曬嘅，喺呢類嘅 platform 嘅 enterprise 下邊嘅所謂自雇者，咁所以你要關注嘅問題其實唔係 Elon Musk 呢類人，我覺得即係喺一個極端貧富差距喺未來科技發展會唔會帶嚟更大嘅貧富差距嗰陣時，其實呢種商業模式嘅，我覺得 Elon Musk 仲係一個佢研發佢自己用好多心力。他真的做了一件事出来嘛，你说 Bill Gates 的人骂他也好，他终真的有就是这个当时的 Microsoft 真的在这个的推动这个就是电脑化的过程里面是很大贡献的嘛，就是屋企个人电脑，就是和商业上用那些用怎样去用电脑 是真的改变了很多的。他都是有个创新摆下去，但你说商业模式的创新，它一定存在在一个现存的社会空隙里面，我觉得一个灰色地带里面，它才有这么大的 mileage 赚到这么多钱。而且这件事我觉得很多时候你是 kind of 转移神，我觉得这些人是转移视线，因为你再讲回你整个世界的 organization 结合，就是说其实我们大家应该不是应该分工合作的吗？就我每个人又在做不同的事，譬如 Elon Musk 有他们这些奇奇怪怪的人， 一小撮的人有奇奇怪怪的思想，而能够他自己能够去做到这件事，他去做那些事。但是正正就是说你们那些工在 UN 坐那些人，我真的麻烦你在 UN 坐那些，在 IMF 坐那些，喂，我们全世界的人，即不理是我直接 的 tax dollars 又从美国或者从哪个政府再捐到给你们那里，喂，我们 task 你们做的事，就是这份工是你们的职责来的嘛，拯救世界啊！嗰、那个咩 eliminate 呢个世界饥荒系你哋份工嚟噶嘛？哦，你而家调翻转走去同嗰啲系你嘅责任，请你嗰啲人话喂喂，好多饿死啦！你唔嚟教下佢哋咁多钱，我觉得反而系唔系好奇怪咩？喂，你打嗰份工嚟噶，点解你份工搞唔掂？你话俾我听，突然之间话喂，世良帮你，你哋。點解冇做呢啲咁啊？你點解冇理下你條街有好多人餓死，或者你條街有好多露宿者喎？咁點解你唔俾間借間屋俾佢哋住啊？咁我話嚇，我唔係我啲 tax dollars 唔係就係整個政府出嚟，或者整個呢啲咁嘅國際機構，就係、是、你哋有呢啲 mandate 噶嘛？你哋係應該去專注專心去睇點樣解決。哦，調翻轉嚟，你調翻轉啊！喂，西良，你间屋有多两间房喎、啊，吓、啊、你咁样唔回献社会，你唔收留你嗰条街嗰两个露宿者，你真系唔啱啦咁。所以我就话咧，如果 Elon Musk 咧，即系一定有佢嘅方式回应嘅。我觉得除咗叫佢开数，即系睇佢数簿之外咧，其实第二个方式咧，其实佢应该就系咧，我而家就投资一间类似 Impossible Food 嘅公司。呢间公司咧就系将呢个大豆嘅呢个蛋白质转变成为呢个肉类。或者乜都好啦，咁啊将来就可以解决呢个嘅粮荒嘅问题噶啦，用科技嘅手段解决，就唔需要再有联合国粮食公署呢类高薪厚禄嘅官僚机构，再去同非洲嘅贪污政府合作。中间我每捐一蚊美金就冇咗七蚊，冇咗七毫子，实际上系啊，去到个基民嗰度咧，其实得翻三毫子啫嘛。系啊，可能连三毫子都冇，仲有嗰啲。當地的維穩位置剩下來，即可能真的只得五仙下去買東西吃。是啊，你還要交保護費，那些軍閥、啊、遊擊隊、啊、那些東西，你想想哪裡解決得到？為什麼非洲糧荒，我年輕的時候80年代
叫做咩啊？嗰陣時有個音樂會嘅叫做 Bob Geldof 嗰個叫做乜鬼嘢啊？唔係係英國，唔係馬拉松嘅美國埃塞俄比亞聯邦。記唔記得啊？兩地轉播嘅温布萊同呢個喺 Philadelphia 運動場嗰度，就英美樂手一齊參與嘅。Well A 定咩 ？We are the world， 我唔記得咗啦。好似係嘅好多歌手一齊唱歌。嚇嚇，嗰類咁嘅嘢啦，咁樣。咁咪一路咁多年，你諗下啦，我哋僆仔走去睇呢個 Queen 喺温布頓演唱，我第一次，哇，好勁啊！就係睇呢個為聯合國唔知非洲災民籌款嘅演唱會咯，即係。所以你唔怪得，你唔怪得啲二十岁出头嘅咁样 question 你嘅喎，哥，喂，你嗰份工，你啲人做咗几廿年噶咯，系咪 hea 住做噶？即系做到搞到而家，好似个每一个问题，你哋系你哋个 mandate 去解决嘅嘢，冇轻微咗，仲好似跟住调翻转头话俾我哋听，喂，严重咗，你而家好嚟救火咯，咁你都會覺得喂，咁不如你唔好做啦，我不如 cancel 咗你嗰、那個，我自己重新做過算啦，好冇？即係好似 Elon Musk 咁。我真系宁愿佢话咁得，我无条件供应食物，不过我自己有运输机，自己我由嗰啲卫星嗰度直接去掟落去又好，我自己输入去，你哋唔好搞啦。咁唔该，你哋都唔使再做啦呢份工 UN。我用无人机空投得啦，系嘛？系啊，嗱，你哋唔使做啦，我成条输送链我搞掂晒噶啦，你自己可以解散啦咁。如果佢联合呢个 Jeff Bezos 所以解决噶，我觉得真系 Jeff Bezos 咁多无人机。是完全不需要经这个同埋 Amazon 那套 warehouse 那套嘢做得咁先进，好过晒非洲政府，你要送去边都得。所以我就话呢个系佢个提出嘅问题唔系错嘅，我觉得即系喺一种科技嘅，即系以科技创新为主嘅资本主义社会下边个贫富差距系会扩大嘅。但个解决方案就唔系逼捐，亦都唔系咧去道德上攻击 Elon Musk 呢类人，而系反而咧，我觉得系点样系一个因为。你對普羅百姓影響最大的反而是呢啲頭先我哋講嘅平台經濟啊，呢啲新嘅商業模式啊。你諗下，當中國未來有四億人啊，而家 forecast 有四億人係做緊，都係做 gig economy。係啊，四億人啊，唔係個個做軟件設計嘅，大部分係做緊順豐速遞啊，其實同埋美團點評嘅係送外賣嘅喺度。咁你諗下，即係話如果我哋唔去處理呢個問題，呢、這個就會將來真係會變成一個。更加嚴重的貧富差距了。今集我們討論到此為止，因為再咬下去我覺得其實我們沒什麼分歧，主要的原因我覺得都是就是你要借一些人的批評，我覺得帶起一個話題，希望大家去關注那件事。我覺得這個呢也都是就是節目我們做 broadcasting 一個很重要的角色，是要我們社會聚焦去討論某些問題，大家開始講出某些東西。雖然我們的名字就叫技安的未來世界，好像經常講科技，但我覺得你科技不是在一個真空的世界裡面發展的嘛，科技一定是愣住人，我們其他方面的一些的前進，即是不只科技自己一個 stand alone 其實沒什麼意思，科技如果不能夠配合，因為它存在是一個具體的人類社會來的嘛，其實是啊，所以很多時候我覺得這些是重要的，就是討論到就說科技以外不是樣樣東西單科技能夠解決，其實都要配合人的 organization 啊，我們的政府的結構啊、組合啊，我們怎樣去治理自己身邊所有的事情，怎樣用科技去配合，所以樣樣東西都是扣住，不是 stand alone 一件一件事。嗯，好了，今集就到此為止了，那下個禮拜呢就Bonnie 的 YOLO 街跟大家见面了，那我们再会就再下个礼拜了，那就也都呢就大家可以看一看这篇文章，或者上去 Radio 4 BBC Radio 4听下这个 podcast 叫 The Evening Rocket， 那那篇文章在 New York Times 呢其实就是他的 podcast 的内容的一部分来的，其实那在很多的传媒都有讨论的，包括大陆究竟这个所谓马斯克主义是什么呢，我估将来再讨论下去，就有朝一日可能个讨论嘅热烈嘅程度系劲过马克思主义添，可能呢个马斯克主义喺大陆啊，因为佢系大陆人嘅偶像嚟嘅，其实跟住又禁咗啦，系啦，下个再下个礼拜咁咧就喺技安同大家见面，下个礼拜就系Bonnie自己嘅 Yolo 街同大家见面啦，拜拜，拜拜。